看现在一共打过去有多少钱了3283万。3283万。啊，3283万。那到现在呢？又打了500-600万了。又打了500-600万了，那就是3800多万了。镜头中这个老汉住着茅草屋，一年四季也不换一身衣服，一张口满嘴黄牙。这个老汉看起来犹如流浪汉一般，可实际上他的银行流水却比一家企业还要多，自称一年还能赚3000万。这个老汉到底有什么能力，还是老汉在吹牛呢？最近，天台县一家农村银行发现了一个非常可疑的账户，这个账户每天的资金流转额高达数百万元，但是转账背后的商业目的却很模糊。这引起了银行的高度警惕，他们决定报案，请求公安机关协助调查。接手此案的刑警很快就顺藤摸瓜，锁定了一个住在村边茅屋里的80岁老乞丐和某人。